妹，该起床喽。小萌萌揉着睡眼惺忪的眼睛从被窝里坐了起来。姐姐早上好。再不起来，今天上学要迟到了哦。小萌萌迷迷糊糊地看了一眼床头柜上的闹钟。今天不是星期六吗？顾灵烟被小萌萌可爱的模样逗得心都快融化了。是周六啊，但是今天有田径运动会呀。小萌萌一拍脑袋，哎呀，我都差点忘记了，我们班也参加了田径运动会。早餐后，顾叶白把顾灵烟和小萌萌送到学校门口。萌萌、妍妍，你们两个要注意安全，活动结束给我打电话。知道了，爸爸，我会保护好妹妹的。小萌萌挥挥手，爸爸，你快去上班吧。爸爸看着你们进去了再离开。妹妹，我们走吧。顾灵烟把小萌萌送到教室门口。快进去吧，等一下我去操场找你。小萌萌点点头。姐姐再见。小萌萌走进教室，就看到精灵被于可可的同桌蒋美美给堵在墙角。把你的糖果交出来，否则我要你好看。这些糖果是要给萌萌和乐乐的，我不能交给你。蒋美美生气地推了精灵一下。我劝你不要不识抬举。精灵撞在墙上，疼得眼泪都掉了下来。凭什么打我？我要去告诉吴老师。蒋梅梅生气的又推了一下精灵。你还敢去告诉老师？那我就把你的课本撕坏。小萌萌生气的跑了过去。住手！不许你欺负精灵。蒋梅梅被小萌萌吓了一跳。你不要多管闲事。小萌萌伸手拉住精灵。精灵，你受伤了吗？精灵摇摇头。没有，他想抢我的糖果。小萌萌把精灵护在身后。蒋梅梅，你再欺负同学，我就不客气了。蒋梅梅不屑一顾的，哈哈哈，就你这个小不点，还能怎么不客气？小萌萌皱着眉头，伸手推了蒋梅梅一下，蒋梅梅踉跄着差点摔倒。姐姐说了，对付你这样的人就要以牙还牙。顾萌妈，你给我等着，我才不怕你呢。蒋梅梅离开之后，小萌萌看向精灵。精灵，以后如果再遇到这种事，就把糖果给他，万一他真的打你怎么办？精灵委屈的摇摇头。可是我想把糖果送给你和乐乐。谢谢你，精灵。精灵害羞的摇摇头。是我应该谢谢你，萌萌，你刚才真的好勇敢啊。小萌萌不好意思的挠挠头。嘻嘻，我这都是跟姐姐学的，她可是我的偶像。精灵歪着小脑袋看着小萌萌。什么是偶像呀？就是非常喜欢和崇拜的人。精灵似懂非懂的点点头。萌萌，这个糖果送给你，另外一个是乐乐的。小萌萌开心的接过糖果。这时候徐乐乐背着书包走了进来。谢谢精灵。乐乐，你看精灵给我们准备了糖果哦。徐乐乐开心的跑了过来。好漂亮的糖果呀，你们喜欢就好，这是我妈妈给我的。精灵，你妈妈身体好点了吗？对呀，精灵阿姨身体怎么样了？精灵有些难过的低下头。妈妈心情不太好，爸爸又去跟她吵架了。小萌萌拉住精灵的手。大人的事情就让大人自己去解决吧，精灵你不要难过了。呀，真羡慕你们的爸爸妈妈都不打架。没关系的，精灵，以后你要是心情不好可以来我家。小萌萌重重的点点头。对，你也可以到我家住。精灵感动的泪眼啪嗒啪嗒往下掉。谢谢你们，你们对我真好。小萌萌拉住精灵和徐乐乐的手。因为我们是最好的朋友呀。对，最好的朋友。半个小时后之后，运动会在操场上举行。娜娜跑到小萌萌的队伍旁打招呼。萌萌、精灵、乐乐，原来你们在这里呀。娜娜，听小天哥哥说你前2天肚子疼请假了，现在好点了吗？娜娜不好意思的挠挠头。已经没事了，都怪我自己嘴馋，吃了太多的冰激凌。蒋梅梅走过来，把娜娜推撞在小萌萌身上。你不是我们班的同学，不要在这里挡路。小萌萌把娜娜挡在身后。怎么又是你？这么大的操场难道都是你家的吗？谁让你们碍手碍脚的，活该。娜娜皱着眉头拉住小萌萌的手。萌萌，这个人经常欺负你们吗？对，他刚才还要抢我的糖果。蒋梅梅根本不把娜娜放在眼里。以后再得罪我，我就要你们好看。哼！娜娜竖起拳头直接打在蒋梅梅的身上。不许你欺负我的好朋友。蒋梅梅根本没想过眼前瘦弱的娜娜力气居然这么大。可可快来，他们以多欺少。站在队伍里的于可可走了过来。你们以多欺少，我现在就去告诉吴老师。娜娜伸腿绊倒于可可。哎呀，好疼！蒋梅梅不可置信地看着摔倒在地的于可可。你居然连可可都敢欺负！娜娜一脸无辜地摆摆手。我只是路过，根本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精灵、小萌萌、徐乐乐纷纷捂着嘴巴偷笑。蒋梅梅把于可可拉起来。你是哪个班级的？我要去告诉你们的老师。
于可可生气地瞪了一眼小萌萌。顾萌萌是你怂恿他的吧？小萌萌摇摇头。你有证据吗？姐姐说凡事都要讲证据哦。于可可气得脸都红了。大家都看到了。娜娜看了一眼四周的同学。是吗？谁看到我欺负你了？周围同学。我们没看到，我们什么都不知道。于可可生气的一跺脚。气死我了！你们给我等着吧！哼，我现在就去告诉小胖哥哥你们欺负可可。娜娜竖起拳头。我管你小胖还是大胖，敢欺负我的好朋友，我会让你们知道我拳头的厉害。于可可拉着蒋梅梅。别跟他们废话，我们走。蒋梅梅狠狠地瞪了娜娜一眼。哼！蒋梅梅和于可可离开之后，小萌萌拉住娜娜的手。娜娜，刚才谢谢你。客气什么？我们是好朋友，就应该保护对方，这是表哥教我的。小萌萌四下看了看。你说的是小天哥哥吗？今天怎么没看到他？小天哥哥感冒了，今天应该不会来参加运动会了。小萌萌惊讶地看着娜娜。小天哥哥感冒了，很严重吗？今天本是热闹的运动会，然而在比赛中，小萌萌却被饮料瓶砸了，这会是谁扔的呢？现在小萌萌得知夏天感冒的消息。娜娜，小天哥哥感冒很严重吗？有没有发烧呀？娜娜摇摇头。没有发烧，就是有点咳嗽。那我放学过去看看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好。精灵拉住小萌萌的衣摆。吴老师来了，萌萌你们快点排好队。那我先走了，运动会要加油哦。小萌萌、精灵、徐乐乐一起点点头。我们会加油的，娜娜你也加油呀。娜娜摆摆手。好的，拜拜。吴老师走到小萌萌面前。你们几个排好队，马上轮到我们班级上场了。这次200米赛跑是10个人一组，你们几个不要拖后腿哦。小萌萌点点头。知道了，吴老师。下面有请小一班的同学按照次序上场，请其他同学做好准备。按照排队顺序，小萌萌和精灵走到起跑线上，而徐乐乐则要等待下一组才能上场。乐乐，我们在终点等你哦。徐乐乐挥挥手。好的，萌萌、精灵，你们要加油。精灵点点头。随着一声枪响，10个小朋友一起朝前跑去。小萌萌挥汗如雨地奔跑在赛道上，却被凭空飞过来的一个饮料瓶砸倒在地。哎呀，好痛！精灵转身朝小萌萌跑过来。萌萌，你怎么了？小萌萌眼泪汪汪地捂着后脑勺。我的头好痛。吴老师快速朝这边跑了过来。顾萌萌，你怎么样？小萌萌指着不远处的饮料瓶。吴老师，不知道谁扔的饮料瓶，我的头有点痛。校医老师，麻烦过来一下。身穿白大褂的校医快速穿过人群，跑到小萌萌面前。先别动他，我要检查一下是否有脑震荡的情况。精灵吓得当场就哭了出来。脑震荡！徐乐乐包括其他同学都围了过来。怎么回事呀？这到底是谁扔的瓶子？吴老师生气地捡起瓶子。谁扔的瓶子？现在主动站出来，否则我查过监控之后，这个扔瓶子的人将要受到严重的校纪处罚。周围同学纷纷窃窃私语。谁呀？怎么在比赛的时候乱扔瓶子呢？就是。顾灵烟拨开人群冲了进来。妹妹你怎么了？受伤了吗？快让我看看。校医用手指戳了戳顾灵烟的肩膀。同学，不如让老师先给他检查一下如何？你快点看看我妹妹伤到哪里了。校医检查之后摇摇头。初步判断没有脑震荡的情况，具体还是要去医院检查一下才放心。我现在就给我爸爸打电话。吴老师有些害怕地拉住顾灵烟。要不然我送你们去医院吧。顾灵烟审视了一下吴老师，又看看坐在地上的小萌萌。那就麻烦吴老师了。不麻烦，顾萌萌同学，老师背你吧。小萌萌摇摇头。不用了，吴老师，我可以自己走的。我们也要去，你们留下来继续比赛，我会拜托小2班的老师帮忙照顾你们。小萌萌被顾灵烟搀扶着往外走。乐乐、精灵，你们不要担心，比赛要加油哦。精灵和徐乐乐挥挥手。好，知道了。医院里，得到消息的顾叶白着急忙慌地赶了过来。妍妍，妹妹呢？爸爸，妹妹还在里面做检查。顾总，实在是抱歉，今天运动会的时候，不知道是哪个小朋友扔的饮料瓶，刚好就砸到了萌萌同学。顾叶白生气地瞪了吴老师一眼。查到是谁干的了吗？吴老师摇摇头。我已经拜托校长去调监控了。顾总，您放心，这件事一定给您一个满意的答复。这时候，小萌萌从检查室走了出来，身后还跟着一名医生。谁是顾萌萌的家属？医生，我是她的爸爸。我女儿有没有伤到哪里？顾灵烟拉着小萌萌的手，等待着医生的回答。医生摇摇头，把检查单递给顾叶白。已经做了全面检查，目前一切正常，被砸到的地方可能会肿2天，你们回去再观察一下。顾叶白这才松了一口气。好，谢谢医生。太好了，刚才真的吓死我了。吴老师也暗暗松了一口气。萌萌，你这几天就在家休息吧，落下的课程老师会帮你补习的。小萌萌乖乖地点头。好，谢谢吴老师。顾叶白抱起小萌萌，另外一只手拉住顾灵烟。那我们先走了。好，我送您。顾叶白开车带着小萌萌和顾灵烟回到家门口。
你们先回家，爸爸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会议。嫣嫣，你要好好照顾妹妹，知道吗？顾灵烟一拍胸脯的保证。放心吧。顾叶白开车离开之后，小萌萌看向隔壁夏天家的方向。姐姐，听说小天哥哥感冒了。顾灵烟点点头。哦。小萌萌欲言又止地看着顾灵烟。我想。顾灵烟自然明白小萌萌的意思。妹妹，你是不是想去看看夏天？小萌萌点点头。姐姐，要不然你先回家吧。顾灵烟摇摇头。不，我陪你一起去。小萌萌开心地拉住顾灵烟的手。太好了，姐姐，那我们快走吧。顾灵烟无奈地被小萌萌拽着来到夏天家门口。妹妹，你别着急，我先按门铃。门铃声响起，管家打开大门。萌萌小姐，嫣嫣小姐，你们放学了吗？小萌萌点点头。管家爷爷，小天哥哥人呢？少爷在房间。小萌萌和顾灵烟坐在客厅，管家上去查看夏天的情况。姐姐，管家爷爷怎么上去这么久啊？顾灵烟摇摇头。我们再等等吧，应该一会就下来了。这时，夏天和管家从楼梯下来。萌萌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小萌萌连忙起身朝夏天走过去。小天哥哥，听说你感冒了，你好点了吗？夏天笑着摇摇头，已经好多了。顾灵烟一把将小萌萌拉到自己身后。妹妹，你离他远一点，别再把你给传染感冒了。夏天点点头。萌萌，你还是快点回去吧。小萌萌有些担心地看着夏天。小天哥哥，你要不要去看医生？夏天摇摇头。已经看过医生了，不用担心，快回去吧，等我好了再去看你。小萌萌摇摇头，还不等他说话，就被顾灵烟给拽着朝门口走去。妹妹，我们回家吧，等他好了再过来也不迟。小萌萌无奈地回头看了一眼夏天。小天哥哥，你要照顾好自己呀。夏天感动地挥挥手。放心吧，我会的。顾灵烟带着小萌萌刚走出夏家，就被一辆跑车挡住去路。白洛尘从车上走了下来。萌萌嫣嫣，白洛尘，你吓我一跳。运动会上，小萌萌被饮料瓶砸中，而调查出扔饮料瓶的正是蒋梅梅。最后蒋梅梅的结果会是怎么样呢？萌萌刚检查完头部回到了家，顾老爷子和顾老太太就迎了上来。萌萌啊，你爸爸打电话回来说你今天运动会撞到头了。顾老爷子紧张的上下打量小萌萌，快让爷爷看看到底伤到哪里了。哎呀，老头子你别挡着我。顾老太太一把拽开顾老爷子。萌萌快让奶奶看看。小萌萌的手被顾老太太拽着。奶奶，我没事，已经去医院检查过了。爷爷奶奶，你们别太激动，这样会吓到萌萌的。顾老爷子点点头。老婆子，你看你别再把萌萌给吓着。顾老太太瞪了顾老爷子一眼。要吓着也是你把萌萌吓着。来，嫣嫣萌萌，过来跟奶奶说说到底是怎么回事。白洛尘和顾老爷子也跟着坐到沙发上。运动会不是有老师跟保安吗？怎么还能有人往运动场上扔饮料瓶？该不会是故意针对我们家萌萌吧？顾老太太若有所思的点点头。老头子，你去给老夏打个电话，这件事必须要查清楚。顾老爷子点点头，随后掏出手机往外面走去。小萌萌被奶奶抱在怀里。奶奶，你别担心，萌萌没事的。顾灵烟不认同地皱起眉头。今天没事，有可能是运气好，万一真的有人故意想要针对你，这件事可不能就这么算了。白洛尘点点头。嫣嫣说的有道理。顾灵烟有些诧异地看向白洛尘，你居然还会赞成我的看法？白洛尘无奈地耸耸肩，说的好像我一直在反对你似的。顾灵烟眼尖地看到从门口进来的林洛星。妈妈，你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早？林洛星快步走到他们面前。我听叶白说萌萌受伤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小萌萌从奶奶怀里下来。妈妈，不用担心，我没事的。林洛星抱起小萌萌，快让妈妈看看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，头疼不疼？小萌萌摇摇头。妈妈，我很好，你工作一天已经很辛苦了，还是把我放下来吧。妹妹不用担心，就当给妈妈减肥了。林洛星尴尬的笑笑。对不起啊，嫣嫣，妈妈不是故意忽视你的。顾灵烟无所谓的摇摇头。没事啦，我又不会吃妹妹的醋。林洛星抱歉的摸摸顾灵烟的头。嫣嫣最乖了。小萌萌从怀里下来。姐姐，你生萌萌的气了吗？顾灵烟伸手在小萌萌的脸上捏了一下。傻妹妹，说什么胡话呢？姐姐怎么会生你的气？小萌萌抱着顾灵烟的胳膊撒娇。真的吗，姐姐？萌萌最喜欢姐姐了。那你是更喜欢我，还是喜欢你的小天哥哥呢？小萌萌一脸困惑的抬起头看向顾灵烟。姐姐跟小天哥哥一样重要，萌萌最喜欢你们了。顾灵烟不忍心再逗弄这么可爱的萌萌。好吧，算你过关。谁让我妹妹这么可爱呢？林洛星见两个女儿笑作一团。那你们不喜欢妈妈了吗？顾老太太也一脸委屈的开口。我的宝贝孙女，你们两个都不喜欢奶奶了吗？小萌萌和顾灵烟面面相觑，随后扑哧一笑。喜欢呀，萌萌当然喜
喜欢奶奶和妈妈了，还有爷爷、爸爸、洛尘哥哥，还有精灵、乐乐、娜娜。呼哈哈哈，妹妹你再数下去，妈妈就要气哭了。林洛星被女儿打趣的有些不好意思，丑燕燕又拿妈妈开玩笑。小萌萌不好意思的挠挠头。嘿嘿，白洛尘站起身，欣姐，你们先聊，我去房间整理一下东西。林洛星点点头。好的，洛尘，缺什么就跟我们说。不缺，那我先上去了。白洛尘走后，顾灵烟好奇的看了一眼楼上。妈妈，白洛尘等一会要回剧组吗？林洛星点点头。应该是的，我先回房间了。妹妹，你不要剧烈运动。奶奶、妈妈，你们看着妹妹，不要到处乱跑。好的，知道了。小萌萌拉住林洛星的手。妈妈，你看起来很累，要不要去房间休息一下呀？林洛星揉了揉太阳穴，是有点累。顾老太太拉住小萌萌的手。洛星，你快去休息一会，萌萌交给我就行了。小萌萌点点头。是啊，妈妈，你不用陪我了。那妈妈先上去休息一会。顾老太太点点头。萌萌，奶奶带你去后院看看，池塘里有好多漂亮的锦鲤。池塘这么快就挖好了吗？我们萌萌喜欢的东西，自然是要尽快完工才行。祖孙二人来到后院池塘边。哇，好多漂亮的小鱼呀！顾老爷子快速走了过来。原来你们在这里。事情查得怎么样了？顾老爷子看了小萌萌一眼。萌萌，你认识一个叫蒋梅梅的孩子吗？小萌萌点点头。认识啊，她是于可可的同桌。顾老爷子的眉头紧紧皱在一起。那个瓶子就是蒋梅梅扔的。小萌萌诧异的张大嘴巴。啊，她为什么要往运动场上扔饮料瓶呢？顾老太太一脸的若有所思。萌萌，这个孩子平时欺负过你吗？小萌萌摇摇头。他欺负精灵的时候被我看见，我帮助精灵了。难道因为这个，所以蒋梅梅才用饮料瓶砸我的吗？岂有此理！居然有这么坏的孩子！无论如何，往运动场扔瓶子就是不对的行为。所以这个蒋梅梅的妈妈已经带着她过来跟萌萌赔礼道歉了。小萌萌吃惊地看着顾老爷子。现在吗？蒋梅梅要到我们家来吗？萌萌不用害怕，有奶奶在，没有人可以欺负你。这时候管家走了过来。老爷夫人，有一位蒋夫人提着礼物说要见萌萌小姐。哼，来得还挺快。带他们过来。管家点点头，将蒋梅梅和她的妈妈带到池塘边。老爷夫人，人带来了。顾老太太将小萌萌抱在怀里。就是你扔瓶子砸我孙女的。蒋梅梅的妈妈被顾老太太的气场吓得脸色惨白。蒋梅梅妈妈将礼品盒递到小萌萌面前。对不起，我们不是故意的，今天我们特意来跟顾小姐赔礼道歉。小萌萌搂着顾老太太的脖子。我不要。顾老太太瞪了蒋梅梅妈妈一眼。把我们家萌萌砸伤，你以为这点东西就可以抵消你家孩子所犯的错误吗？蒋梅梅妈妈气呼呼地瞪了一眼身边的蒋梅梅。还不快点道歉！蒋梅梅低着头用极小的声音开口。顾萌萌，对不起。小萌萌一想到蒋梅梅在学校那么趾高气昂。你说什么？我没听见。蒋梅梅妈妈猛地推了一下蒋梅梅，直接将人推倒在地。死丫头，你不会大点声音吗？对不起，顾萌萌同学，我不是故意用瓶子砸你的。小萌萌伸手想要去拉蒋梅梅。你先起来吧。蒋梅梅看了一眼小萌萌伸过来的手，一脸不高兴地从地上爬了起来。我已经道过歉了，妈妈，我们可以走了吗？蒋梅梅的妈妈又尴尬又生气地瞪了蒋梅梅一眼。顾老夫人，顾老爷子，您二位大人有大量，我回去一定加强管教，绝对不会再有类似的事情发生。顾老太太看了一眼身边的小萌萌。今天是我们家萌萌运气好，万一砸中要害，你们整个蒋家都不够赔的。顾老爷子不高兴地冷哼：看你10个蒋家都比不上我一个宝贝孙女重要。蒋梅梅的妈妈虽然心里气愤，但面上还是佯装出一副唯唯诺诺的表情。是，您二老千万别气坏了身子，我这就带这个死丫头回去。蒋梅梅被妈妈揪着耳朵，妈妈疼，呜呜呜。小萌萌被蒋梅梅妈妈凶狠的模样给吓得缩到顾老太太身后。阿姨，你不可以打人。蒋梅梅妈妈揪着蒋梅梅的耳朵。这死丫头一天不打，上房揭瓦。顾老太太皱着眉头呵斥：住手！就是因为有你这样一个爱动手的妈，你女儿才会变得跟你一样喜欢欺负同学。顾老爷子将蒋梅梅从他妈妈手里救了下来。你为人父母应该跟孩子讲道理，而不是用武力去压制孩子。蒋梅梅躲在顾老爷子身后小声的哭泣：妈妈，对不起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，求求你不要打我。蒋梅梅妈妈的脸都快气绿了。死丫头，你胡说什么？我什么时候打你了？蒋梅梅呜咽哭泣，就是不敢从顾老爷子身后出来。小萌萌拉住顾老太太的手：奶奶，这个阿姨好凶啊。顾老太太无语地叹了口气：我会联系你们社区的工作人员，如果让我知道你虐待儿童，后果你应该知道。蒋梅梅妈妈连连点头：
明白明白，我以后一定克制脾气，尽量不动手。顾老爷子不高兴地瞪了蒋梅梅妈妈一眼。不是尽量，是绝对不可以动手。蒋梅梅妈妈点点头。好好好，我都听您的。孩子，如果你妈妈再对你使用暴力手段，你就来顾家找我。记住，这个世界上不是只有武力才能解决问题。蒋梅梅似懂非懂的点点头。知道了，顾奶奶。萌萌，对不起，我以后保证不再欺负你们了。小萌萌开心地上前一步。我相信你。梅梅，我们走吧，跟妈妈回家。蒋梅梅向小萌萌摆摆手。萌萌再见。小萌萌也挥挥手。再见。蒋家母女走后，顾灵烟和白洛尘一起朝这边走了过来。妹妹，刚才那个人是谁呀？她是我们班的蒋梅梅，就是她扔饮料瓶砸到我的。顾灵烟顿时火冒三丈。岂有此理！我这就去把他狠狠地胖揍一顿。白洛尘一把拉住顾灵烟的胳膊。你冷静一点，听萌萌把话说完。顾灵烟生气地抽回手臂。你别拉我，敢伤害我妹妹，我要让她付出代价。白洛尘无奈地拦住顾灵烟。遇到事情不要这么冲动，你要先冷静地询问情况，否则跟莽夫有什么区别？顾灵烟愣了一下。莽夫是什么？小萌萌拉住顾灵烟的手。姐姐，蒋梅梅已经跟我道过歉了，而且我也没有受伤呀。顾灵烟皱着眉头。那是你运气好，如果真的把你砸傻了怎么办？小萌萌抱住顾灵烟的胳膊撒娇。那萌萌也不害怕，萌萌有姐姐保护我。顾灵烟的火气瞬间被熄灭。妹妹你放心，以后姐姐一定会冲在第一个去保护你。萌萌最爱姐姐了。顾灵烟不好意思地挠挠头。嘿嘿。白洛尘看着眼前这个雨过天晴的小姑娘，也跟着露出笑容。好了，我看花园里的花也开了，我们去看看吧。顾灵烟询问小萌萌。妹妹，你想去看看吗？小萌萌点点头。好呀好呀。那你们3个去花园玩一回，要注意安全。正好我要去给老简打个电话，问问他明天有没有时间一起钓鱼。小萌萌歪着脑袋看向顾老爷子。爷爷，你是说明天要跟外公一起钓鱼吗？顾老爷子点点头。是啊，上次他说我如果再去钓鱼，就喊他跟我们一起去。姐姐，明天我们要不要跟爷爷外公一起去钓鱼呀？明天晚上不是徐乐乐的生日宴会吗？钓鱼结束在过去应该来得及。小萌萌点点头。对呀，姐姐，白天我们可以先去钓鱼，晚上再去乐乐家参加生日宴会吗？顾灵烟想了想，随即点点头。那好吧，我没有意见。小萌萌眨巴着一双水灵灵的大眼睛看着顾老爷子。爷爷，那我们可以跟你一起去吗？顾老爷子满脸笑容的点头。当然可以，我2个宝贝孙女陪爷爷一起去钓鱼，一定能把老夏和老简羡慕的不要不要的。小萌萌和顾灵烟相视一笑。嘻嘻，我们走吧。 3个人相伴来到顾家花园，里面开满了鲜艳的花朵。小萌萌惊讶地跑到一朵玫瑰花面前。姐姐，你快来看呀，这朵花长得真好看。顾灵烟走了过去。这片玫瑰园是爸爸特意送给妈妈的，每年到这个季节都会盛开，特别漂亮。这些花跟妈妈长得一样漂亮。顾灵烟伸手揉了揉小萌萌的头。妈妈要是听到你这么夸她，一定非常开心。小萌萌摇摇头。我说的都是真话，妈妈跟姐姐是这个世界上最漂亮、最好的人。顾灵烟会心一笑。谢谢妹妹，你也是最可爱的妹妹。白洛尘指着不远处跑过来的南南北北。你们看那边，是南南和北北。南南北北好像又长大了。南南北北围着他们转圈玩，花园里充斥着2个女孩的笑声。第2天一大早，小萌萌就醒了。姐姐起床啦。嫣嫣揉了揉眼睛。妹妹，你今天怎么起这么早？昨天我们说好了跟爷爷一起去钓鱼的。没有那么早啦，你如果困就再睡一会吧。小萌萌摇摇头。不睡了，姐姐，我们去洗漱吧。好。姐妹俩刚下楼梯就看到顾老爷子在准备自己钓鱼要用的工具。爷爷早上好。爷爷早上好。顾老爷子回头看了一眼。萌萌、嫣嫣，你们2个起床了，快去洗漱吃早餐。顾老太太走了过来。萌萌、嫣嫣，早餐已经好了，奶奶带你们去洗漱。奶奶，我已经长大了，可以自己洗漱了，我也不需要帮忙。顾老太太笑着点头。你们真是奶奶的乖孙女，那快去吧。听说萌萌的外公已经出发了。小萌萌拉住顾灵烟的手。真的呀？那姐姐，我们要快一点了，不能让外公等着急了。妹妹，你慢点，别摔跤了。你敢信？3个老头钓鱼居然成了落汤鸡。小萌萌他们看见笑成了一团。现在在去钓鱼的路上。萌萌、嫣嫣，你们2个不能再像上次一样弄得满身泥污，不然回家你们奶奶又要怪我没有照顾好你们。姐姐，你看，那好像是外公。顾灵烟跟了上来。
应该是的，我们快过去吧。顾老爷子提着钓鱼工具被丢在最后面。哎，萌萌、嫣嫣，你们不等爷爷了吗？顾灵烟拉着小萌萌快步朝前走。爷爷，我们先去找简外公了。爷爷，你注意安全哦。顾老爷子看着跑掉的2个孙女，瞬间有一种被遗弃的感觉。哎，还是快点跟上吧！我这么可爱的2个孙女，可不能被老简这家伙给抢走了。小萌萌和顾灵烟跑到简老爷子身边，简老爷子正坐在凳子上看着水面的波纹。外公，你来的这么早呀？顾灵烟乖乖的打招呼。简外公好。简老爷子扭头看向顾灵烟和小萌萌。萌萌、嫣嫣，你们来了。顾灵烟看了一眼简老爷子身边的水桶。简外公，你已经钓到鱼啦。小萌萌也凑了过来。哇，外公你好厉害哦！简老爷子被夸得老脸通红。嘿嘿，等一下，外公把钓到的鱼都送给你们。这时，顾老爷子也走了过来。老简，你那2条小鱼还是自己留着吧，我等一下一定钓的比你多。简老爷子白了顾老爷子一眼。我就听你吹牛好了。顾灵烟扑哧一笑。夏爷爷还没有来吗？小萌萌也左看右看。对哦，怎么没有看到夏爷爷呢？顾老爷子的手机响了起来。来，老夏，我们已经都到了，现在就差你了。原来是夏天也一起来了，好，我们在河边等你们。顾老爷子挂断电话，他们马上就到。萌萌、嫣嫣，你们在这里不要乱跑。顾灵烟点点头，知道了，爷爷。爷爷，小天哥哥也来了吗？他不是发烧还没好吗？顾老爷子不明所以的挠挠头，不知道啊，夏天发烧了吗？顾灵烟伸手揉揉小萌萌的头。妹妹不用担心，夏天既然出来了，那就证明他身体已经好了。小萌萌恍然大悟，原来是这样。顾灵烟牵着小萌萌的手，妹妹，我们到那边逛逛吧。好呀，我刚才看到那里有好多漂亮的花朵。顾灵烟回头看向顾老爷子，爷爷，我们到前面玩一会，马上就回来。顾老爷子不放心地叮嘱，嫣嫣，你们千万不可以跑远了，知道吗？知道啦。顾灵烟和小萌萌来到不远处的一片花田。姐姐，这些花朵可以摘下来吗？顾灵烟四下看了看，这些应该是野花。妹妹，你喜欢的话，我帮你摘。小萌萌点点头，喜欢，但是我想亲手采一束花送给姐姐。顾灵烟感动得热泪盈眶。好，那我们各采各的。小萌萌重重的点头。好。等夏天过来的时候，就看到顾灵烟和小萌萌每人都抱着一束颜色各异的鲜花。萌萌，你们在做什么？小天哥哥，你看姐姐送给我的花。夏天走到小萌萌面前，很漂亮。顾灵烟拉住小萌萌的手，妹妹，我们该去找爷爷了。小萌萌点点头。好，小天哥哥，我们去找爷爷吧。走吧。3个人一起回到河边，此刻顾老爷子正拽着鱼竿和水里的鱼儿搏斗。看，老夏、老简，快来帮忙！夏老爷子连忙跑了过去。我来了，老顾你抓稳了。简老爷子也跑了过去。这鱼看样子应该不小。顾老爷子洋洋得意地拽着鱼竿。那当然了，你也不看看是谁钓的鱼？简老爷子无语地白了他一眼。再得意，我们2个都不帮你了。老简说的对。顾老爷子尴尬地撇撇嘴。好，你们快点帮我一起用力网上了，别把鱼竿拽断了。简老爷子和夏老爷子还有顾老爷子3个人拽着鱼竿往后退，眼看水里的鱼就要被拉上来了。上来了！你们快看，好大的鱼啊！夏天和小萌萌还有顾灵烟走过来时，刚好看到他们3个抱在一起。他们在做什么？小萌萌好奇地摇摇头，不知道啊。他们该不会是打起来了吧？顾灵烟和小萌萌面面相觑。不会吧，钓个鱼而已，怎么还能打起来呢？姐姐，我们快去看看吧。好，我们快点去看看。文英、顾爷爷、简爷爷，你们在做什么？3位老人家齐齐回头，手上力道一松，原本已经拉上岸的大鱼再次落水，就连顾老爷子手里的鱼竿都被拖进了水里。哎呀，我的鱼竿，我的鱼！走了，鱼跑了。简老爷子条件反射地冲进水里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快追啊！夏老爷子见简老爷子已经冲进水里，连忙伸手去拉他。老简小心！顾老爷子担心简老爷子的安危，也跟着冲了下去。老夏、老简，我来救你们！就这样，3个老爷子全都冲进水里，好在湖水只到他们胸口位置，而夏天、顾灵烟还有小萌萌3个人直接就惊呆了。文英，你们快上来，一会要冻感冒了。小萌萌歪着脑袋，有些困惑地看着站在水里的3位老爷子。爷爷、外公、夏爷爷，你们要游泳吗？顾灵烟扑哧一笑。哈哈哈！爷爷、外公、夏爷爷，你们赶紧上来吧！顾老爷子、夏老爷子还有简老爷子3个人都有些尴尬的挠挠头。你们2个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上去啊！别吓到孩子们。
夏老爷子和简老爷子互相搀扶着从水里爬了上去。老顾，你怎么不上来呢？老顾这是想在水里多泡一会嘛。顾老爷子再次尝试着往岸上爬，结果又滑进水里。你们拉我一把，我上不去了。夏老爷子和简老爷子毫不留情的哈哈大笑。等他们一起把顾老爷子救上去之后，一致决定今天的钓鱼活动到此结束。乖宝，这些鱼都给你。顾老爷子尴尬的挠挠头。萌萌嫣嫣，等爷爷下次再钓最大的鱼给你们做全鱼宴。你别再把鱼竿弄丢了就行。顾老爷子不满地瞪了简老爷子一眼。你别哪壶不开提哪壶。那你先告诉我，你哪个壶是开的？顾老爷子被对得面红耳赤。我看在你大病初愈，不跟你计较。你们两个幼不幼稚？再吵架就把你们通通丢进湖里。小萌萌和顾灵烟捂着嘴笑。外公，你冷不冷呀？不冷不冷，有萌萌关心外公，就一点都不冷了。嘻嘻。顾老爷子不服气的轻咳一声，小萌萌和简老爷子一起朝顾老爷子看了过去。爷爷，你感冒了吗？简老爷子打趣的笑笑。你爷爷这是吃醋了。小萌萌歪着头打量一番顾老爷子。爷爷，你什么时候吃的醋？我怎么没有看到呢？顾老爷子略显尴尬的挠挠头。别听你外公胡说，爷爷就是嗓子不舒服。对，你爷爷身体虚，乖宝嫣嫣，跟外公回家吃午饭好不好呀？小萌萌和顾灵烟交换了一个眼神。外公，今天不可以哦，我们下午要去徐乐乐家帮他过生日。顾灵烟点点头。是的，外公，改天我们再去看你吧。简老爷子有些失望的点点头。那好吧，你们两个说话要算话哦。小萌萌和顾灵烟一起点头。好。简老爷子把小萌萌和顾灵烟送到顾家门口。乖宝嫣嫣，你们玩得开心，别忘记跟外公的约定哦。小萌萌挥挥手。知道了，外公。简外公开车注意安全。简老爷子摆摆手扬长而去。夏老爷子和顾老爷子的车一起开了过来。夏天从车上下来。萌萌，午饭后我过来接你们。你也要去徐乐乐的生日宴吗？夏天点点头。懂。小萌萌拉住顾灵烟的手。姐姐，乐乐也邀请了小天哥哥哦。顾灵烟皱着眉头撇开脸。哦，知道了。夏天无奈地揉揉小萌萌的头发。好了，快进去吧。小萌萌乖巧地点头。小天哥哥，下午见。这时候顾老爷子也走了过来。走吧，你奶奶该等着急了。小萌萌和顾灵烟跟着顾老爷子转身回家，刚进客厅就被顾老太太拦了下来。老头子，你这是去洗澡还是钓鱼啊？顾老爷子低头看了一眼身上的污泥。老婆子，你快帮我拿换洗的衣服，我先去洗个澡。顾老太太无奈地叹了口气，一把年纪了还跟小孩一样，赶紧去洗个热水澡，回头冻感冒了我可不管你。顾老爷子不好意思地挠挠头。他知道了。小萌萌和顾灵烟捂着嘴偷笑。奶奶，爷爷今天被大鱼拖进水里了。奶奶，可不止爷爷一个人下去，简外公和夏爷爷都掉下去了。顾老太太惊讶地摇摇头。这几个老头子真是越老越像个小孩子。萌萌嫣嫣，你们两个快去洗洗手，准备吃饭。好的，奶奶。妹妹，我们去洗手吧。好。午饭过后，夏天来到顾家，顾老太太正坐在沙发上喝茶。顾奶奶，我来接萌萌他们去同学家。他们两个在楼上，我让佣人上去叫他们下来。好，那就麻烦顾奶奶了。顾老太太笑着招呼佣人过来，给这孩子倒杯果汁来。好的，老夫人。楼梯口响起小萌萌欢快的声音。小天哥哥，你这么早就过来了？顾灵烟提着包装好的2个礼物盒跟在小萌萌身后。妹妹，你小心点，不要摔跤了。夏天走到楼梯口，慢点走，不要跑。好。夏天朝顾灵烟伸出手，我来拿吧。顾灵烟把东西交给夏天，谢谢。小萌萌拉住顾灵烟的手。姐姐，你说乐乐会喜欢我们的礼物吗？顾灵烟摸摸小萌萌的脑袋。妹妹设计的礼服这么漂亮，乐乐一定会像我一样非常喜欢的。小萌萌点点头。萌萌也非常喜欢姐姐设计的衣服。小天哥哥，你这么早就来了？夏天微笑着点点头。懂，担心会堵车，所以还是早一点出发比较好。还是小天哥哥想得周到。走吧，先上车。车子刚开到徐乐乐家门口，徐乐乐兴奋地挥手。是萌萌和嫣嫣姐姐。夏天把小萌萌他们准备的礼物交给徐乐乐。这是萌萌和嫣嫣送给你的礼物。哇，萌萌、嫣嫣姐姐，你们对我真好，我好开心呀。夏天从口袋里掏出一个包装精美的礼物盒。徐乐乐同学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徐乐乐惊讶地伸手接下来。
谢谢夏天学长，我们先进去吧。小萌萌有些好奇地凑到夏天身边，小声询问：小天哥哥，你送给乐乐的是什么礼物呀？是个发夹。小天哥哥送的发夹一定很漂亮。夏天掏出一枚发夹戴在小萌萌头发上。我也给你买了一个。谢谢小天哥哥。姐姐，你快看我的发夹好看吗？顾灵烟看了一眼，好看，最主要还是我妹妹可爱，戴什么都漂亮。小萌萌抱住顾灵烟的胳膊，姐姐你最好了，萌萌最喜欢姐姐了。顾灵烟骄傲地扫了一眼夏天，姐姐也喜欢妹妹。夏天耸耸肩，跟在他们身后走进客厅。此刻徐乐乐家客厅被装饰得十分喜庆，徐乐乐的哥哥主动迎了上来，欢迎你们来参加我妹妹的生日会。徐乐乐把礼物放到桌子上，哥哥你帮我照顾一下我的朋友们，我去看看精灵还有娜娜来了没有。发现过了半小时精灵还没到，小萌萌拉住夏天的胳膊，小天哥哥，精灵会不会出什么事情了？夏天皱着眉头看向门口位置，要不然我让司机去精灵家看一下吧。这时候门口传来汽车鸣笛声，顾灵烟反应极快地牵住小萌萌的手，应该是精灵来了吧，我们快去看看。小萌萌开心地点点头，顾灵烟拉着朝门口走去。今天大家来给乐乐过生日，到晚上精灵去顾家和嫣嫣萌萌一起睡，还认嫣嫣做了姐姐。现在精灵后面赶到，对不起大家，让你们久等了。徐乐乐走到精灵面前，拉住她的手。精灵，你终于来了，我们大家都好担心你。精灵，你没事吧？精灵摇摇头，又有些难过的低下头。我没事。顾灵烟看出来精灵有心事，是不是你爸爸妈妈又吵架了？精灵诧异的抬头看向顾灵烟，嫣嫣姐姐，你怎么知道我爸爸妈妈又吵架了？你的心事都写在脸上了。精灵好奇的摸摸脸，我的脸上没有写字啊。精灵，你不要太难过，我相信阿姨能处理好自己的事情的。小萌萌推了推顾灵烟的胳膊，姐姐，精灵的爸爸为什么不能像我们的爸爸那样呢？顾灵烟揉了揉小萌萌的头发，因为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。好了，我们不要说这些让精灵难过了。小萌萌似懂非懂的点点头。好的，姐姐，精灵你不要伤心，不然阿姨也会担心你的。精灵无奈地叹了口气，将一个礼物盒递给徐乐乐。我知道了，我们快点去帮乐乐过生日吧。徐乐乐开心地点点头。有你们陪我一起过生日，我好开心啊！晚餐后，徐乐乐的家人将蛋糕上的蜡烛点燃。徐乐乐的哥哥将一个包装精美的盒子递给徐乐乐。妹妹，虽然哥哥每次都惹你生气，但哥哥还是要祝你生日快乐。徐乐乐不好意思地接过礼物。对不起啊，哥哥，我以后尽量不跟你吵架了。徐乐乐的哥哥有些惊讶地看着徐乐乐。真的吗？徐乐乐扑哧一笑。当然是假的了。徐乐乐的哥哥愣了一下，也跟着笑出了声。你这调皮的丫头。小萌萌看着徐乐乐跟哥哥之间相处的这么愉快，扭头看向顾灵烟。姐姐，萌萌也喜欢姐姐。顾灵烟小脸微红。姐姐也最喜欢妹妹了。生日宴玩得非常开心，大家离开时，徐乐乐将准备好的伴手礼分别送给自己的朋友们。谢谢大家能来陪我过生日。小萌萌开心地抱住徐乐乐。乐乐，你不用这么客气，能来帮你过生日，我们也很开心呀。徐乐乐重重地点点头。那你们回家路上注意安全。精灵也跟你们一起回家吗？对呀，精灵晚上和我还有姐姐，我们3个人一起睡。徐乐乐羡慕地拉住精灵的手。真羡慕你们。那你要不要跟我们一起去萌萌家？徐乐乐回头看了哥哥一眼。哥哥不让我外宿，那好吧，我们明天学校见哥。小萌萌他们回到家，正好遇到顾叶白开车回来。顾叔叔晚上好。顾叶白点点头。今天辛苦夏天了。夏天摇摇头。顾叔叔不必客气。顾叶白点点头，看向2个女儿。萌萌嫣嫣，你们怎么玩得这么晚？爸爸，现在才9点钟，也不算很晚啊。爸爸，这是我的同学精灵，今天晚上来我们家住哦。精灵乖巧地跟顾叶白打招呼。顾叔叔好。顾叶白点点头。你好，欢迎你来我们家。晚上洗漱之后，小萌萌和精灵还有顾灵烟3个人坐在床上聊天。萌萌，我好久没有这么开心了。小萌萌抱住精灵的胳膊。精灵，我都快舍不得睡觉了。可是明天还要上学，你们2个想迟到吗？小萌萌和精灵齐齐摇头。不想，不想。顾灵烟好笑地叹了口气。所以我们该睡觉喽。精灵和小萌萌乖乖地躺倒被窝里。嫣嫣姐姐，我好羡慕萌萌能有一个你这么疼她的姐姐啊！我也特别羡慕我自己。顾灵烟摸摸他们2个的小脑袋。那以后精灵就把我当做姐姐好了。精灵询问地看向小萌萌。萌萌可以吗？小萌萌点点头。当然可以啦，我可不是小气的人哦。精灵兴奋地在小萌萌脸上亲了一下。谢谢萌萌，谢谢嫣嫣姐姐，你们对我真好。不用客气，快睡觉吧。小萌萌和精灵乖巧地闭上眼。
第二天早上，顾灵烟推了推还在睡觉的精灵和小萌萌。妹妹，精灵，该起床了。小萌萌打了个哈欠，揉揉眼睛。姐姐几点了？顾灵烟看向床头柜上的闹钟，已经快7点了。精灵猛地睁开眼睛，已经7点了吗？顾灵烟被精灵可爱的模样逗笑了。西西，你们两个赶紧起来洗漱，不然迟到了可是要罚站的。小萌萌和精灵慌忙从床上下来。精灵，我带你去洗漱。嫣嫣，顾灵烟看着小萌萌像个姐姐一样照顾精灵，不由得有些欣慰。妹妹，我先下楼，你们洗漱完就来吃早餐哦。小萌萌拉着精灵的手。知道了，姐姐。顾灵烟在客厅遇到顾叶白和林若星。妈妈，你要去工作了吗？林若星朝楼上看了一眼。是的，燕燕，妹妹呢？妹妹带着精灵去洗漱了。林若星满意的点点头。萌萌长大了，都会照顾人了。顾叶白搂住林若星的肩膀。姐姐，你有没有发现萌萌的性格现在越来越像嫣嫣了？是啊，嫣嫣，你真是妈妈的好帮手，把妹妹照顾得真棒。顾灵烟不好意思的挠挠头。你们两个突然这么夸我，我都有点不好意思了。嫣嫣，爸爸要出差一段时间，妈妈最近工作也特别的忙，所以萌萌就要拜托你了。林若星有些担心的看向顾灵烟。嫣嫣，我会安排司机专门接送你们，在学校一定要保护好妹妹哦。顾灵烟点点头。知道了，我会照顾妹妹的。顾叶白点点头。司机老张介绍的人下午会去公司，我面试完如果没问题，从明天开始就由他专门接送嫣嫣和萌萌。叶白，这个司机的底细一定要调查清楚。基金放心，我会的。知错就改就是好孩子。这不，蒋梅梅和小萌萌道了歉后，在学校不再同于可可欺负同学们了。现在顾叶白送他们来到了学校。谢谢顾叔叔。不客气，你们快进去吧。我们走吧，上课要迟到了。精灵朝顾叶白挥挥手。顾叔叔再见。小萌萌依依不舍地朝顾叶白挥挥手。爸爸再见。顾叶白等他们进去才开车离开。顾灵烟把小萌萌和精灵送到班级门口。你们两个快进去吧，中午我过来跟你们一起吃午餐。小萌萌点点头。知道了，姐姐。精灵也点点头。嫣嫣姐姐再见。小萌萌和精灵手牵着手刚进教室，就遇到迎面走来的蒋梅梅。精灵下意识的想要躲开。萌萌，我们离她远一点。顾萌曼同学，这是我从家里带来的饼干，送给你。精灵惊讶的看向蒋梅梅。你怎么突然送萌萌东西了？小萌萌笑眯眯的接过饼干，从自己的书包里拿出一块巧克力。蒋梅梅同学，这块巧克力送给你。蒋梅梅接过巧克力，微笑着点点头。谢谢你，顾萌曼，以后我不会再帮与可可一起欺负你了。那以后我们就好好相处吧。蒋梅梅不好意思的挠挠头。好的，那我先去洗手间了。精灵有些惊讶的拉住小萌萌的胳膊。萌萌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蒋梅梅去我家道过歉了，我也已经原谅她了，以后她不会再欺负我们了。精灵困惑的看着小萌萌。真的吗？精灵，我们应该相信她。这时候徐乐乐走了进来。萌萌，精灵，你们来的这么早呀？已经不早了，马上要上课了。精灵看到吴老师出现在门口，快点回座位上吧，吴老师来了。小萌萌和徐乐乐还有精灵各自回到自己的座位上。吴老师将手里的课本放到讲台上。顾萌萌同学，你的头好点了吗？小萌萌点点头。吴老师，我的头已经没事了。那就好。吴老师无奈地扫了一眼蒋梅梅。蒋梅梅同学，以后可要注意了，不可以乱认东西哦。蒋梅梅红着脸点头。知道了，吴老师。蒋梅梅旁边的于可可推了推蒋梅梅，小声嘀咕：梅梅，你别生气，等一会我帮你一起去报复他们。蒋梅梅摇摇头，她可不想再被妈妈教训。不用了。同学们安静一下，这节课我们学习新的生词，请问有哪位小朋友认识这些词语吗？徐乐乐凑到小萌萌身边询问。萌萌，你认识这些词语吗？小萌萌点点头。姐姐教过我。徐乐乐抓住小萌萌的手举得高高的，恰好于可可也举起手来。老师，萌萌会读。老师，我会读。吴老师有些为难的看看顾萌萌，又看看于可可。好，那就由你们两个一起来告诉大家这些词语怎么读吧。小萌萌和于可可一起站了起来。好的，吴老师。姐姐、妹妹、哥哥、弟弟。吴老师满意的点点头。于可可同学读得非常整齐，顾萌萌同学你怎么不读呀？姐姐、妹妹、哥哥、弟弟。于可可不高兴地瞪了小萌萌一眼。吴老师，顾萌萌应该不会读吧？我看她就是在模仿我。你怎么证明顾萌萌同学是在模仿你呢？而且同学之间本来就应该互相学习。吴老师，这些词语我姐姐在家里已经教过我了。那我没有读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读？偏偏要等我读一遍之后你才开始读，明明就是在撒谎，你肯定不会读。小萌萌被于可可质问的有些生气。我没有撒谎，我本来就会。哼，我看你就是不懂装懂。在于可可的带动下，同学们纷纷窃窃私语。顾萌萌居然撒谎说自己都会了。就是啊，不懂装懂。
还是于可可厉害，老师还没教他都学会了。听着同学们的话，小萌萌气得眼睛都红了。吴老师，我真的没有撒谎。吴老师一拍桌子，安静一下，顾萌萌同学，你们先坐下吧。小萌萌委屈的点点头，于可可骄傲的朝小萌萌做了个鬼脸。萌萌别难过，于可可实在是太坏了。下课之后，精灵来到小萌萌身边，却被小胖给一把推开。走开，不要挡我的路！精灵撞在桌子上，疼的眼泪都出来了。好疼啊！我要告诉老师你欺负我。小胖竖起拳头威胁：你告诉老师我就揍你！不相信你可以试试看。精灵的眼泪啪嗒啪嗒往下掉，小萌萌挡在精灵面前。你每次都欺负女生，丢不丢脸啊？徐乐乐也挡在精灵面前。你别以为我们会怕你，你再欺负他们，我就跟你拼了！小胖伸手推了一下徐乐乐，就你跟个小鱼干似的，拿什么跟我斗？赶紧滚开！徐乐乐直接冲过去将小胖撞翻在地，气死我了！哎呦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我今天非把你揍成熊猫不可！小萌萌拉着徐乐乐还有精灵转身就跑。我们快跑！3个女孩刚跑出教室就被夏天拦了下来。怎么回事？小萌萌气喘吁吁的回头看了一眼，我们班的小胖同学又欺负我们，刚才乐乐把他推倒了，所以你们才逃跑的。3个女生齐齐点头。走，带我去见见他。小萌萌跟着夏天朝班级走去。小天哥哥，他很凶的。夏天走到门口就遇到追出来的小胖，就是你总是欺负萌萌。小胖有些害怕的后退一步。是他们先挑衅我的。夏天不屑的冷笑。是吗？我们要不要去调监控看看到底是谁先挑事的？哼，这一次我就不跟你们计较了，再有下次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小胖自知理亏，放下狠话转身就跑。夏天看向小萌萌，进去吧，他再欺负你们，你们就来找我。小萌萌点点头，谢谢小天哥哥。小胖又一次想欺负小萌萌，被夏天及时赶到解除危机。放学后，小萌萌和顾灵烟刚走出校门，就看到顾叶白和一个陌生男人站在一起。姐姐，那个人是谁呀？也许是爸爸说的那位司机先生吧。那我们快过去吧。顾灵烟点点头，牵着小萌萌的手朝顾叶白走了过去。爸爸。小萌萌乖巧地抬着头打量他们。爸爸，这位叔叔是谁呀？顾叶白看了一眼身边的王瑞凯。王瑞凯是司机老张家的亲戚，明天开始就由他接送你们上下学。王瑞凯笑眯眯地掏出2颗糖果。大祥姐、二祥姐，我叫王瑞凯，以后就由我来保护你们，好吗？顾灵烟并没有伸手去接糖果。我跟妹妹都在换牙，不能吃糖。小萌萌看着王瑞凯手里的糖果，咽了咽口水。我们不能吃糖果。王瑞凯有些尴尬地将糖果收起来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不知道你们不能吃糖果。没关系。好了，我们先上车，爷爷奶奶还在等我们回家吃饭呢。顾总，2位小姐请上车。座位上有小蛋糕，你们先吃一些，但是不可以吃太多哦。小萌萌兴奋地拿起一个精美的小蛋糕。哇哦，有小蛋糕呀！姐姐你看，是我喜欢的草莓味呢。顾灵烟笑着揉揉小萌萌的头发。我帮你打开。好，姐姐你先吃。顾灵烟感动地摇摇头，从座位上拿起另外一个盒子。这里还有一个，是我喜欢的芒果口味哦。小萌萌开心地看向身边的顾叶白。爸爸你真好。顾叶白被女儿可爱的小模样都快融化了。快吃吧。王瑞凯将车开到顾家门口。顾总到家了。顾叶白愣了一下，我好像还没有告诉你地址，你认识我家？王瑞凯连忙慌乱地解释，是我叔叔告诉我的。顾叶白没有过多怀疑，抱着小萌萌就下了车。小王，明天早上8点准时过来送我2个女儿上学。好的，顾总，我会准时到的。好，你先下班吧。好的，顾总，2位小姐明天见。小萌萌回头朝王瑞凯挥挥手。王叔叔再见，明天见，王叔叔。待顾叶白他们进屋之后，王瑞凯才坐进车里，掏出手机打电话。沈总，我已经被录用了。电话那头的沈慎正坐在沙发上抽烟。很好，务必将顾家的一举一动如实向我汇报。知道了，沈总。那件袁心小姐那边还需要我去盯梢吗？不用了，袁心那边我已经安排别人过去了。王瑞凯点点头。好的，沈总。另外一边的顾叶白他们刚走进客厅，就看到顾老爷子在摆弄他的钓鱼工具。爸，您感冒了，最近就不要去钓鱼了。我已经好的差不多了。顾灵烟朝顾老爷子走了过去。爷爷，您感冒好了吗？小萌萌一听爷爷感冒，连忙从顾叶白的怀里挣脱出来。爷爷，你是不是上次掉河里才感冒的？顾老爷子有些尴尬的挠挠头。爷爷身体好着呢，一个小小的感冒，很快就没事了。小萌萌歪着脑袋打量顾老爷子。真的吗？顾老爷子刚要开口，就猛地打了个喷嚏。爷爷没事。顾灵烟怀疑地看着顾老爷子。爷爷骗人，你感冒根本就没有好。
爷爷没有骗人，爷爷真的已经好了。这时候顾老太太端着感冒药走了过来。老头子，你怎么又把这些东西翻出来了？不是告诉你感冒没好之前不许出去钓鱼吗？顾老爷子接过杯子，把里面的药全都灌进嘴里。放心吧，明天肯定就能完全好了。顾老太太白了顾老爷子一眼，一把年纪还跟小孩子一样。萌萌嫣嫣，去洗手准备吃饭了。小萌萌点点头。好的，奶奶。爷爷，你可别惹奶奶发脾气，我们先去洗手了。顾叶白拍拍顾老爷子的肩膀。爸，我劝你还是听妈的话比较好。顾老爷子看着顾叶白的背影，你个混小子，连你也不向着我。行了，快点去洗手吃饭。晚饭过后，顾灵烟给小萌萌辅导功课。妹妹，刚才教你的生词都记住了吗？小萌萌点点头。姐姐，我都记住了。顾灵烟看出来妹妹有些不开心。怎么了？是累了吗？那我们明天再学吧。小萌萌摇摇头。姐姐，今天吴老师让我读生词，我全都读上来了。那很好呀，妹妹，你为什么还看起来闷闷不乐的样子呢？小萌萌撅着小嘴，抬起头看向顾灵烟。可是于可可非说我是跟她学的，还说我是不懂装的。顾灵烟这才恍然大悟，原来是这样啊！这个于可可实在是太坏了。小萌萌点点头。她总是欺负同学，特别霸道。顾灵烟摸摸小萌萌的头。妹妹别怕，以后他再欺负你，你就来找我，我帮你教训他。知道了，姐姐。林若星从门外走了进来。嫣嫣宝宝，你们两个怎么还没有去睡觉？小萌萌看到林若星时，兴奋地朝她跑了过去。妈妈。林若星伸手接住小萌萌。宝宝，有没有想妈妈呀？小萌萌抱住林若星。萌萌当然想妈妈呀。林若星在小萌萌的脸上亲了一下。宝宝真乖。顾灵烟双手环胸地撅着小嘴。哎，有些妈妈还真是有了小女儿忘记大女儿呀。林若星把小萌萌放下来，伸手捏了一下顾灵烟的小脸。妈妈怎么可能忘记嫣嫣呢？这还差不多。顾叶白从楼上下来。西西，你回来了。林若星点点头。嫣嫣，时间不早了，带妹妹去洗漱睡觉吧。顾灵烟点点头，拉住小萌萌的手。妹妹，我们去洗漱吧。好的，姐姐。女儿们离开之后，顾叶白拦住林若星的肩膀。西西，累不累？林若星点点头。拍了一天的戏，腿都酸了。上楼我帮你按按摩。林若星撒娇的在顾叶白脸上亲了一下。谢谢叶白。顾叶白心花怒放的拉着林若星的手。我抱你。林若星拒绝的推开他。不要，等一下被人看见了。顾叶白拉着林若星的手上楼，经过女儿们房间门口。我去看看他们有没有乖乖洗漱。那我先回房间等你。小萌萌和顾灵烟刚洗漱完出来。妈妈，你看起来好累呀，萌萌帮你按摩好不好呀？林若星感动的摸摸小萌萌的头。宝宝最乖了，妈妈不累，你们两个赶紧上床准备睡觉。妹妹快来，我们今天让妈妈给我们读故事书好吗？小萌萌满眼期待的看着林若星。真的吗，妈妈？林若星自然舍不得拒绝。当然是真的了。今天小萌萌和于可可竞选英文课代表，于可可本想着同桌蒋梅梅能推荐自己，却没想到的是居然推荐了自己的对手小萌萌。于可可直接傻眼了。早上顾灵烟睁开眼睛看了一下床头柜上的闹钟，妹妹7点钟了，该起床了。小萌萌揉揉眼睛从床上坐了起来。姐姐，几点了？7点了，再不起来就要迟到了。好的，姐姐，我们快去洗漱吧。早餐过后，顾灵烟和小萌萌刚出家门，就看到王瑞凯站在大门口。大祥姐、二祥姐，早上好。顾灵烟点点头。早上好，王叔叔。妹妹，我抱你上车吧。大祥姐，还是我来抱二小姐吧。顾灵烟摇摇头，不放心把妹妹交给她。不用了。等两个女孩上了车，王瑞凯才关上车门，坐进驾驶室。大祥姐、二祥姐，我们现在出发去学校了。顾灵烟和小萌萌点点头。好的。车子开到学校门口。大祥姐、二祥姐，我们到了。姐妹俩刚准备进校门，就被简元星拦了下来。你要做什么？简元星被顾灵烟质问的有些生气。我是萌萌的妈妈，我来看看她有什么问题吗？小萌萌从顾灵烟身后露出头来。你的腿好了吗？简元星得意洋洋地往前走一步。那当然，你外公已经帮我找到合适的捐赠者，只要手术完，我就可以像正常人一样生活了。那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顾灵烟防备地将小萌萌挡在身后。萌萌现在是我妹妹，你别想再来欺负她。简元星皱着眉头瞪了顾灵烟一眼。你别胡说，我只是小萌萌了，来看看她而已。顾灵烟双手环胸。你觉得我会相信你吗？简元星忍着心中的怒气，脸上依旧挂着温和的笑容。萌萌，你想妈妈了吗？妈妈带你去游乐园玩好不好？小萌萌立刻像一只受惊的兔子似的缩到顾灵烟身后，连声音都带着哭腔。我不要去游乐园。顾灵烟知道萌萌最怕想起来自己就是被简元星遗弃在游乐园这件事。你走开，我妹妹不想看见你。妹妹，我们走。简元星伸手想去拉小萌萌。萌萌，你真的不理妈妈吗？顾灵烟一巴掌拍掉简元星的手。不许你碰我妹妹，否则我就叫保安了。
小萌萌害怕地缩在顾灵烟身边。我不要跟你走，你只会欺负我。顾灵烟拉着小萌萌快步朝校园里走去，身后的简元心生气地跺了跺脚。这两个死丫头真是不识好歹。简元心的手机响了起来。婶婶，你上次说会帮我解决掉林洛星，怎么到现在还不动手？欣欣，你难道没有别的话跟我聊吗？我想见见你。简元心不屑地冷笑一声。婶婶，你想言而无信吗？婶婶无奈地叹了口气。欣欣，你别生气，我订了那家你喜欢的餐厅，我们一起吃个午餐吧。的，希望你不会让我失望。顾灵烟把小萌萌送到教室门口。妹妹，你不要怕，有姐姐在，简元心就没办法伤害你。小萌萌点点头，谢谢姐姐，姐姐对萌萌最好了。顾灵烟心疼地摸摸小萌萌的头，快进去上课吧。小萌萌刚坐到座位上，徐乐乐就凑了过来。萌萌，我刚才看到你和嫣嫣姐姐在门口和一个漂亮阿姨说话，她是谁呀？小萌萌愣了一下。她是我妈妈。徐乐乐知道小萌萌的情况，但是还是忍不住心疼地拉住她的手。萌萌，你还好吗？小萌萌摇摇头。乐乐，我没事。英文老师来了。英文老师走到讲台前。同学们安静一下，今天的第一节课是英文。上次我们学过的单词大家还记得吗？于可可和小萌萌还有精灵三个人异口同声的回答：记得。英文老师满意的点点头。很好，这节课我们要竞选出1名课代表，大家可以毛遂自荐，也可以互相推荐，然后采用举手表决来选出最终的获胜者。同学们瞬间开始议论纷纷。我也好想做课代表啊，可是我们的英文成绩不好，老师能选我们吗？我觉得顾萌萌和于可可同学很有可能被选上，名额只有1个，你们猜谁会赢？英文老师拍拍讲台。同学们安静一下，有没有自我推荐的？于可可举起手。老师，我觉得我可以胜任。英文老师满意的点点头。还有同学自荐吗？徐乐乐推了推小萌萌。萌萌举手啊。小萌萌摇摇头。我不行的，还是让于可可来当课代表吧。徐乐乐干脆自己举起手来。老师，我觉得顾萌萌可以。精灵也举起手来。老师，我也觉得顾萌萌可以做课代表。于可可生气地瞪了一眼精灵，然后看向旁边的蒋美美。你快点推荐我做课代表。蒋美美皱着眉头想了想，还是把手举了起来。老师，我也推荐顾萌萌。于可可惊讶地张大嘴巴。蒋美美，你干什么呢？为什么推荐顾萌萌而不是推荐我？因为她学习成绩好，又喜欢帮助别人。于可可生气地推了蒋美美一下。你给我等着！英文老师在黑板上写下顾萌萌和于可可2个名字。下面我们来举手表决，支持于可可同学做课代表的举手。于可可扭头看向举手的部分同学。谢谢大家对我的支持。英文老师数了一下人数，支持于可可同学的有3个同学，那么支持顾萌萌同学的请举手。徐乐乐诧异地看向旁边。哇，萌萌你看，几乎所有人都举手了。英文老师数了一下人数，支持顾萌萌同学做课代表的有10多个同学，那么就由我们顾萌萌同学担任这学期的英文课代表。大家鼓掌。当掌声响起的那一刻，于可可气得直接哭了起来。英文老师皱着眉头朝于可可走过去。于可可同学，你也不要难过，以后要跟同学们好好相处，争取下学期当上课代表好吗？于可可擦擦眼泪，瞪了小萌萌一眼。老师，我知道了。这时候下课铃声响起，英文老师离开之后，于可可就气呼呼地质问蒋美美：蒋美美，你为什么要帮顾萌萌？蒋美美毫不惧怕地站起身来。我觉得她更适合做课代表，你别后悔。哼！于可可气呼呼地跑掉之后，小萌萌走了过来。蒋美美同学，刚才谢谢你。蒋美美不好意思地挠挠头。不用客气，我能跟你们一起玩吗？小萌萌点点头。当然可以呀。蒋美美同学，你不怕于可可报复你吗？蒋美美摇摇头。我才不怕她，你真厉害，我以后也要向你学习。还有海。